美国希望拉自己的盟友全面禁止从俄罗斯进口能源，但是欧盟多国已经表态不支持对俄的能源制裁。与此同时，拜登还希望海湾产油大国增加石油产量，进一步打击俄罗斯剩余的石油输出渠道。不过，沙特和阿联酋的领袖近几周都拒接了美国总统拜登的电话，反而跟俄罗斯总统普京通了电话。对抗升级，价格飙升，经济成本大涨，那谁来买单呢？美方对俄采取的能源制裁究竟能否如愿？让我们一起通过短片洞察关键。重要投资者之一，球和俄罗斯之间的贸易不多，但自1997年以来增长了10倍。此外，阿联酋严重依赖俄罗斯游客。数据显示，2021年，俄罗斯从前一年的第8位上升为迪拜旅游业的第2大客源市场，两国关系也超越了能源和贸易。根据美国农业部的数据，俄罗斯去年是阿联酋最大的小麦供应国，约占50%的市场份额。华盛顿中东研究所高级研究员凯伦·杨称，海湾国家的决策者们常说，当你和普京握手时，你知道他会信守诺言。在海湾地区，这种确定性有一定的吸引力。他们对美国的失望在于，当政府更替时，政策就会改变。一个方面的原因是跟油价有关，因为现在俄罗斯在国际石油市场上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玩家了，所以生产石油的国家组成了欧佩克加的那个国家主要就是俄罗斯，所以他们来共同协调油价，来确保国际油价对石油的生产国有利，这是一个原因。另外一个原因就是最近几年美国在中东搞中东战略收缩，就是美国要慢慢的从中东撤出它一部分的力量，就把美国全球战略的重心转到亚太。在中东呢，沙特、阿联酋这些国家本来都是美国的盟国，他们是靠美国的支持来维护自己的安全的，所以他们看到现在美国在中东三心二意了，不想承担自己的责任了，所以他就想在别的地方找一些大国来填补美国留下来的空白，以免把鸡蛋都搁到一个篮子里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特别是在安全领域，俄罗斯就成了他们一个比较好的选择了。美国制裁俄罗斯的指挥棒挥舞起来后，最先随美起舞的还是英国。英国在美宣布对俄禁令后，也随即紧跟，表态在年底前停止进口俄罗斯能源。对此，英国网友一片哀叹，英国自己都快揭不开锅了，还要打肿脸充胖子。3月10号，英国政府宣布对包括阿布拉莫维奇在内的7名俄罗斯富豪在英的资产进行冻结，其中阿布拉莫维奇的资产净值估计为94亿英镑。身为俄罗斯人的阿布，在英国以切尔西俱乐部老板而闻名。切尔西俱乐部成立于1905年，2003年被阿布收购。在此前的98年里，蓝军债务缠身，前景蒙尘，难称豪门。2003年7月16号，阿布买下了深陷债务泥潭的切尔西，即便当时俄罗斯与欧洲关系紧张。近20年，阿布除了购买俱乐部所花费的1.3亿英镑之外，他还花费了超30亿英镑来购买球员和支付教练解约金。切尔西至今总计拖欠阿布15亿英镑的债务，但他并没有要求偿还。如今，这支蓝军军团彻底改变了欧洲职业足球的面貌，让切尔西正式成为名载欧洲史册的豪门贵族。实际上，在靴子落地之前，阿布有过快速反应，首先想将俱乐部交给切尔西慈善基金会托管运营，但这一尝试很快宣告失败。随即，阿布宣布出售切尔西俱乐部，并且引来包括美国、瑞士、土耳其、英国等多家财团机构的商谈。不过，现在受到冻结资产的影响，切尔西出售被冻结，停止球员转会和续约。阿布要出售切尔西，收益也不能归阿布。目前，切尔西俱乐部不能出售球票，还要关闭线上及线下球迷商店，终极目标就是不能让切尔西老板阿布从俱乐部获益。